等等，我已经找到爆料源头的 IP 地址了。再给我一点时间，我一定能找出他是谁，这样就可以扭转局面了。恶劣的舆论已经形成了，就算你找到爆料人，让他出来澄清也是没有用的。网友们只愿意相信他们愿意相信的。公司现在只想尽快从这场舆论风波里边抽离出来。你们只考虑公司的利益，有没有考虑过他的感受？阿爹，当初是你们要求的他要。 不款的事，我后续再跟你聊。抱歉，程程，非常希望以后我们有机会可以再合作。保重。嗯。嗯。你不是不想我签这个合约吗？ 我更不想你受伤。我觉得这个合约对你来说很重要，但我没能帮得了你。你不是已经找到 IP 地址了吗？太解气了！我看他这一次还怎么翻身。 正主现身，可以说是求锤得锤。他这一次翻不了身了。哼，<laughs> 一个盘子那么贵，他真以为我傻呀？就是。哎，你们快别聊了，再发他帖子来发帖骂死他！写什么呢？这么卖力。谁呀、啊、你？你，你怎么找来的？谁给你放的料？ 我能找到这儿，就说明我已经拿到了有力的证据。如果你们不想惹麻烦的话，就给我说实话。呃，你别看我们呀，我们什么都不知道。我们就是一群键盘侠，一群没有感情的打字机器而已。你们才多大？知道一旦留下案底，这辈子都毁了吗？你们当初差点把我男朋友给打死。 坐了牢，你们已经把他的人生给毁了，怎么，现在还想毁了我的？写大字、泼硫酸、骑车撞人的是谁？如果有需要的话，我可以把舒开的监控调出来，给你回忆一下。你你别瞎说，那不是硫酸，是猪血。是什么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已经做了。现在我给你一分钟的时间，把话说清楚，否则出了这个门，别怪我没给你机会。 你真的想坐牢啊？对啊，我们都是因为你才做的这件事，你，你可别把我们拉下水啊！对啊，快说，快说啊说！说吧，说呀、啊，说吧。说吧说吧 还不进去吗？他不值得你难过，算不上难过，就是觉得有点可悲。我跟他一起练武，练了很多很多年。要是还没有想好的话，我在这等我。 程程，你怎么突然来了？也不提前告诉我一声。我顺道来看看你，还需要提前告诉你吗？我不是那个意思。那万一你来了，我出去了，那你不是要白跑一趟吗？而且你突然过来，我也没给你准备什么好茶。刚听说你升职副主任了，恭喜啊！从普通员工一下升职到副主任。 挺厉害的，程程，你别逗我了。说吧，你突然过来，肯定不是为了要恭喜我这么简单的吧？原来你也可以直言快语吗？那为什么还要跟我玩白莲那一套？你什么意思啊，程程？我听不懂你说的话。 是因为采访吗？我接受采访是我们院长安排的，因为他们给我们的福利院做过募捐，所以那个采访是为了回馈给他们的。而且我也想顺便帮你澄清一下，我是不是说错什么了？我要是说错什么了，我不是故意的，你别生气，程程。演完了吗？对于采访这件事，我虽然很生气，但是没有到失望的地步。 知道，姐姐，你也跟成峰不对付吗？如果是，我们就是朋友了。 对方会有录音的习惯吧？没想到彤彤会接这个语音电话吧？算计来算计去，最后被一个小孩毁了全局。安怡，你是不是很生气啊？比起生气，更多的是不甘吧？为什么老天对你总是那么眷顾？ 我拼尽一切想要得到的，你轻而易举就能拥有，凭什么？如果不是因为你，我就会是师父最喜欢的徒弟，师父就不会总把我和你放在一起去做比较，我更不会成为你的陪衬。如果没有你，我就不会错失决赛，我的腿也不会残，都是你，都是你，我这一生才毁了。 原来是这样，你笑什么？我今天来，不是想在这儿跟你矫情谁对谁错的，而是来正式的告诉你，从今往后，我们再无任何关系。 我要你帮我做。 我要去趟学校，老陈说找我有点事，我要是太晚回来的话，你就不要等我了。嗯，那你也别太晚。怎么了？你确定没事、啊？确定，不是都跟你说了吗？我跟他已经说好了，而且我手上不是还有录音吗？怕什么？快去吧，别让老陈等急了。 那房款和退款的事你也别着急，我已经让老陈子报卖专利了，已经在谈价格。有我在，你别担心。嗯，好。安英真这么说，他这是心理扭曲吧？当年如果不是我突然离开的话，这场双人舞应该会圆满落幕。其实我对他还是有一点责任的。 所以这些年能帮的也就帮了，只是没想到他最后把所有的怨念都记在我的头上。程程，我没事了。既然他积怨这么深，那会不会还留有什么后手呢？机会我已经给他了。如果他要继续再纠缠的话，我只能把他煽动粉丝来抹黑我的录音放出去了。 他爹明天要出国，这次的大师沙龙对他的职业生涯非常重要，我不想在这个节骨眼上影响他。嗯、哎。这狗粮的暴击啊！哦、oh, 对了，明天连若申试炼，你可得来帮我镇场子啊！你不说我也会去的 <music>。哎呀，你个臭小子，啊，你的专利估值下来了。 啊，三十万，卖不卖、啊？卖<慢>，好，那明天我就跟人家说，争取啊，这周给你打款。哎，你现在就说，啊，你现在就跟他说，怎么那么着急啊？你看看现在都几点了，马上下班了啊,啊！明天我就跟人家说，好好的做你的实验啊。有话、哎、好好说，谁让你来的？谁让你来的？我。呃 让开！别跑！干嘛呢？ 什么？你也家庭电吧别惹我。 喂，你好。你好，我是幸福街派出所的民警，请问您是程逢吗？对，我是。那您认识江爹吗？他刚才把一个小偷送过来，说是昨天袭击了你。 姐，你可以打我骂我，但你不要不理我。回去再说。姐姐，你能不要不理我吗？你，你别走，你听我讲，真的不是你想的那样的。阿爹。 真不知道该怎么跟你沟通了、啊。昨天晚上我觉得我说的已经够清楚了，你不需要担心我，你应该去做你自己应该做的事情。可是我没有想到，所以你对我很无语，是这样吗？阿、啊、爹，如果你想吵架，对不起，我没有心情。但如果你想好好沟通的话，那就好好说话。我前面一直在跟你讲话，是你不好好说话。你想让我怎么好好跟你说呀？ 昨天晚上我说的已经够清楚了，这件事情不需要你管。可是你呢？怎么答应我的又是怎么做的？你的物理，你的梦想，你未来的研究方向，难道不比一个小偷重要吗？所以，在你心里，就是我做这一切只是为了一个小偷，是吗？你就是这么想我的，对吗？我为了什么呀？阿爹，我没有否定你对我的好。 我只是希望你不要因为我去错过你人生中那些重要的选择。况且，这件事情我自己能解决，不需要你来分心。如果以后没有如果没有以后，因为你根本就不需要我，你明不明白我是为了什么？ The video has been found. It has been sent to your email. Please check it. Thank you. <音声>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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我把我在国外舞蹈后台的视频发到你的邮箱了，你看一下。哦，收到了。那接下来你打算怎么做呢？把林若珊的预热宣传和这个视频捆绑炒作，一起送上热搜。绝啊！一箭双雕啊！但你这次真下得去手？既然他那么不安分，那我也没有必要心慈手软。嗯，拜拜。 阿姨，我看你到时候怎么洗吧。明天是你发一批的重要日子，你可得养足精神了。一想到明天发一批，我就激动的睡不着觉。学习让我快乐。 学习使我冷静，是老师又不在这儿，你装什么用功？abandon、啊啊、放弃。abandon、啊、放弃。哎呀，某些人啊，<弃>真是个人才，都一个小时了，还停留在第一个单词待着呢。就你这归宿，还是放弃吧。弃四六级你就别仰望了，与其这么痛苦，还不如一起快活。 啊，就喝一口，提提神。来来来。嗯嗯嗯拜。车到了，路边把他送过去。嗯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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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别睡了。嗯。那我们先走了，林哥。嗯、大家给我发消息啊。啊好。嗯。老板。 收拾一下。哎，来了。